花莲县第一座全失智型林良堂米伦小规模多机能服务中心在20号办理了开幕仪式，而这是花莲第19座的日照机构，而且是花莲县第一座全失智型的小规模多机能服务中心，每天都可以提供48位的长者以及3床临时住宿服务，来期待以友善区在地照顾为出发，建制以小规模多机能中心为社区长照服务的枢纽，连接社区在地资源，共同打造失智友善社区生活圈，成为友善社区整合网络的示范点。花莲县第一座全失智型小规模多机能服务中心20号上午举行开幕仪式，花莲县卫生局副局长钟美珠感谢社团协力还有社区支持，让米伦社区日照中心充满动力，未来县政府会不断前进，为失能失智长辈们的晚年缔造更幸福美好的生活。那目前我们失智确诊率是全国最高，那长照的涵盖率也是全国最高。那目前我们整个花莲县有377个日照的据点哈，日照中心有14所，那花莲县只有13个乡镇，因此可见我们这日照中心是每一个乡镇都有的。那今天的米伦小规机多功能的服务是花莲县这个纯失智症收治的这个日照中心哈，它可以收治48个个案。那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协助48个家庭哈，那其中呢有一些是从吉安因为地震影响所以移过来的，那家属也非常乐观，这个虽然距离有一点远，但是家属也都很乐意的把长辈送过来美伦的这个小规模多功能的这个日照中心。林良堂米伦小规模服务中心规划了4个小家，依照失智者自主性、喜好及过去生活习惯，提供个别化的照顾计划，让失智者在有规律的生活当中，透过稳定安全环境参与日间活动，也帮助他们降低孤独感，提升生活品质。钟美珠在指出，除了失智共照中心资源之外，花莲县长照也提供多元的照顾方案，让民众来选择，让不同阶段的失智症个案有专业照顾，未来会持续布建多元的服务资源，让家属有更多的资源选择。记者会，欢迎报道。